中国制造的防弹衣为何能畅销海外？老外亲自测试，结果意想不到。中国防弹衣的优势在哪儿？为何美国立法都无法禁止？提起中国军工制造，我们知道，凭借着近些年来经济发展以及后发的技术优势，中国在战斗机、军舰等重型军工领域已经很大程度上缩小了与欧美的差距，部分领域甚至能实现超越。不过，经常被忽略的是，其实中国在单兵轻型装备上的发展同样进步飞快。最典型的一个例子就是防弹衣。提起防弹衣，很多人的印象中可能是美国大兵一身重装甲，子弹打不穿的形象。但经常被忽略的是，中国才是真正的防弹衣大国。根据央视的报道，早在2016年，全球70%的防弹衣是由中国制造的。换句话说，在装备齐全的士兵中，每10个士兵就有7个穿着中国防弹衣。当然，中国防弹衣的畅销不仅仅是因为中国制造业占据市场大头，对于这种保命用品来说，质量才是唯一的保障。那么，中国防弹衣有多好用呢？为了测试中国制造的防弹衣质量如何，就有一位外国博主专门花费$100购买了一块中国制造的防弹衣挡板。有意思的是，在介绍时，这位外国博主还吐槽，因为太便宜了，所以对中国制造的防弹板没有信心。而在正式测试时，外国博主将中国防弹板包在了一块粘土块的前面，并分别使用7.62毫米子弹口径的 AK 步枪、莫辛纳甘狙击枪以及托卡列夫手枪进行了数轮射击。而当他去检查防弹衣状况的时候，外国博主直接懵了。因为各种枪械几轮扫射以后，中国防弹板仅仅表面有一些凹痕，子弹并没有打穿板子，而后面的粘土块也没有受损。外国博主得出了一个结论：关键时刻，中国制造的防弹衣真的能保命。中国制造的防弹产品能让老外惊掉下巴，其效果的确出乎了一些人的意料。而中国防弹衣的研发经历，同样是一部逆袭欧美的历史。早在20世纪20年代，美国便率先研制出由钢片搭接而成的防弹背心，而在40年代的二战时期，美国以及西欧的一些国家已经开始采用合金钢、铝合金、钛合金、玻璃钢、陶瓷、尼龙等材料来研制防弹衣，这也使得防弹衣的防弹效果更佳。而美国士兵也凭借着防弹衣加成，在战场上难逢敌手。但此时的中国士兵依旧用着血肉之躯抵抗着侵略者。新中国建立以后，经历了残酷的朝鲜战争与美军装备巨大的差异，让中国高层意识到防弹衣的重要性。随后，中国开始研发防弹装备。50年代末，中国针对手榴弹破片以及美军空袭投下的子母弹破片，采用铝合金、玻璃纤维等材质，研制出中国第一代防弹衣。不过，这种防弹衣防护力度十分有限，只能抵御一些弹片，无法直接正面硬扛子弹射击的伤害，并且由于产量有限，防弹衣基本只供给保卫人员和后勤车队人员使用。1962年，美国杜邦公司研制出高强度合成方纶纤维制作的防弹衣。这种防弹衣不仅拥有良好的防弹效果，而且兼顾轻便与舒适性。而直到80年代，中国定型的81防弹衣才采用铝合金、尼龙材料，使得防弹衣开始在中国军队内部普及。但与同期经过几次换代的美国方纶材料防弹衣相比，还是有很大的差距。而中国防弹衣真正的发力就在90年代，当时中国向国外引进了包括方纶在内的大量先进材料的防弹衣生产技术，开始以追赶国际顶尖水平来研制新一代防弹衣。2002年，解放军开始制定适用于自己的防弹衣军用标准，添加了针对95步枪发射5.8毫米普通弹的6级防护能力。那时候，中国国内主流的防弹衣，无论是制造工艺还是国际标准上，已经与国外同级产品没有差异了。而与此同时，中国的企业开始面向国际市场销售防弹产品，许多民营军用产品企业也如同雨后春笋般涌现。中国企业对外设计的防弹衣以主流的美国 NIG 体系为标准，很快获得国际市场的认可。而且中国防弹衣不仅好用，还便宜。同等规格的防弹衣，中国制造的防弹衣单价往往在$200多，而西方生产的却至少要卖到$500，价格差了1倍。很快，全球大多数国家开始为本国的军队以及警察采购中国制造的防弹衣。
然而，中国防弹衣在内的军用产品的畅销却引起了美国的警觉。2009年，美国政府根据1933年制定的购买美国产品法案，增加购买美国货条款，要求美国各机构采购美国生产的制品，并且限制其他一些国家产品的进口，而中国就包括在限制名单中。这项法案针对的重点便是军用领域。很快，美国国会又通过贸易协议法，要求中国的任何军事设备是绝对不能列入采购清单的。美国政府的承包商必须保证其所有的东西皆为美国国内生产的美国货，或者美国授权的少数国家的产品，而中国的防弹衣自然就包含在禁止名单中。美国政府原本想通过禁止采购来限制中国军工产品的发展，确保美国军工产品的优势，但后面的发展却着实令美国政府破防。我们知道，美国国防部对于军事采购出手一向阔绰，花几百美元买一个咖啡杯也是常有的事，而美军内部的监督体系又很不得力，于是就招来大批唯利是图的军用承包商。而不少美国承包商发现，如果他们采购美国制造的产品，在生产效率与制造成本上并没有优势，在接下来的竞标中很难获得合同。于是，大批美国军事承包商开始盯上了中国制造，其中就包括防弹衣。但是，美国政府又立法禁止采购中国军用产品，怎么办呢？于是，一些承包商耍起了小聪明。在2019年的时候，美国媒体就曝光了这样一件事：一家美国军事承包商暗中联系了一家中国民营军工制造工厂，下单中国制造的军用防弹衣，并运往美国。由于担心美国海关的扣押，美国承包商让中国工厂先打上中国制造的标签，待运到美国仓库以后，又撕掉中国制造标签，换上美国制造标签，然后销售给美国国防部。几年下来赚了好几百万。最终事情败露以后，这家承包商还被美国司法部判了刑。而类似的事情在美国还不止一例。尽管美国立法禁止，但有相当一部分的美国士兵用的还是中国制造的防弹衣，并且由于实在好用，这些士兵也没有发现有何不同。当然，中国防弹衣的故事不仅发生在美国。2003年的时候，美国相关部门从中国采购了600多件防弹衣，将其分给驻阿富汗英军士兵使用。后来有一名英国士兵回应，在一次执行任务中，他遭到多名塔利班武装人员包围，被对方连续扫射12枪以后，居然奇迹般的活了下来。而这名英国士兵所穿的防弹衣正是中国制造的。从上述事例就足以看出，虽然在宣传上很低调，但中国防弹衣的确相当普及。而去年开始，解放军也招标采购140万件国产防弹衣，被视为解放军单兵装备重大升级的表现。中国制造的防弹衣如今已经崛起。